今天呢是首座春联，主要是让阿公跟阿嬷去应用到你们的手部的运动。现在台湾已经到了老年化的社会嘛，那我们木匠的家本来就是要服务这个社区的民众，那我们就多服务我们的长辈。我们这边主要服务的对象是社区中的年长者跟有认知障碍的年长者。每周三早上有健康促进的课程，有感官的刺激，还有节期的活动设计，主要是刺激他们的感官，然后延缓他们的退化。透过我们设计的这个一些活动，年长者他们自行完成作品，那他们就很有成就感，而且很开心。我们这里除了办长辈的这样的一个课程之外，我们这个社区咖啡馆呢，它平常呢就是开放给一般的民众可以进来这边喝免费的咖啡茶饮，然后我呢也可以跟他有一些的互动，看看他有什么需要关怀的，可以去倾听他的需求。这面墙就是我们的故事墙，这里讲到木匠的家每一个重要的一个大事。好，然后他们用手绘的方式，然后这个相框呢是二手回收的物资。当时的时空背景是，这附近充满了撞球馆，很多的青年朋友就流连忘返在撞球间里头。我本身在中原大学任教，那我们有一些教职员看到这个现象就很引以为忧，因为这些老师很多是基督徒，于是他们就发想，就成立了这么一个咖啡馆，想用这个咖啡馆呢吸引年轻人来。那美国的这个宣教士呢，他也会讲中文，然后我们晚上就有了这个英文的自由交谈，另外一方面也在传递一些福音一些生命的这个部分。其实我们一开始就自己人把家里的东西带过来，一方面是做一个摆设，如果有人喜欢的话他们就可以买回去。那后来有些路人经过的时候看到，哎，我们这里有一些东西可以买啊，那也会问到，哎，我家里也有一些旧的东西，可不可以捐给你们。于是就有这些社区的人把家里的东西不用的东西拿过来，那慢慢慢慢就有了我们这个公益二手店。有一些失业在家的人啊，那看到这个咖啡馆有提供免费的饮料，他有时候也会进来坐一坐，那我们也会陪他们聊聊天啊。那我们这时候呢店里面也有一个需求，就是我们的这些二手物品越来越多，那我们也需要有人帮忙整理帮忙贩售，这样就一拍就集合了。那这些人如果能够加入到我们这里面来，可以帮助我们，那我们也可以提供他们一份收入。我之前的工作是做清洁工，工厂经营不下去就倒闭了，那刚好我对这个二手店常常逛也很有兴趣，然后做了将近一年的志工。那有一天那个他就跟我说这边有职缺，叫我来面试看一看，就刚好就来做，一上手觉得蛮开心的，也很顺。我自己很喜欢打扮，所以我刚好我就可以每天打扮的我喜欢的样子出来，然后一跟客人互动，我就觉得工作起来非常开心这样子。我是凭那种感觉去了解一台机器，去修复一台机器。其他的职场我也去过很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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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家，他们唯一不肯用我的原因就是我的视力实在太差。这个地方可以让我做这么多的尝试，甚至很放心把电器交给我，这一点我也非常的感恩啊。他可以一坐在那边六七个小时专注的修复，这种毅力连我这种正常人恐怕都做不来。他们在工作上不仅是得到了一份经济上的一个报酬，更重要的是找到了一个生命的价值，是可以为这个社会做出一些付出的。